要信任，敢有可能呢？老爸老母就会放弃啊。那么伊敢袂讲背叛遮个朋友吗？对无？背叛遮个兄弟吗？对无？所以呢，这是咱世间人，咱那伊古早儒家讲，咱看这个人，伊若是有孝老爸老母啊，才有可能会可靠的啦。如果呢，老爸老母都无法度有孝，这个人讲会信任的嘛无得靠啦。所以这个世尊讲，第一爱孝养父幼啦。所以咱即卖人啊，毋是讲咱母亲节啊，啊是讲父亲节啦，包一红包啊，无去请伊去餐厅食食安尼尔。即卖人差不多是安尼啊，平常时啊拢讲无闲啦，无闲啊，真正个啊。即卖人拢无闲啊，老爸老母往生了，叫伊念经嘛无闲，真正叫伊做亲嘛无闲啊，规气拢乖乖做做啦，头亲两日一直做，紧做做啊，清气就好啊，人真正即摆世间人拢安尼所以古早诶人啊，讲有孝孝子啊，爱守孝爱三年诶咱即摆啥物拢无啊，所以比起来也是差真侪啦所以孝养父母爱为咱诶心内底去体谅着老爸老母诶心情啦，毋是讲互伊食就好啊你爱关照伊诶心理啊所以咱人啊，世间人啊，亲像咱有个人讲一句话啊，有人我听人讲，老爸老母毋是惊死，老爸老母敢若惊讲囝后生无爱治伊安尼尔。老爸老母真正伊袂惊死啦，伊若该死诶时阵死，伊嘛真甘愿。但是伊就是惊即个囝啦、后生、新妇无爱甲插伊放弃伊啊，甲放杀啦，甲等咧边啊，拢无人来甲看。上惊就是安尼啦，老人无咧惊死诶啦。敢若惊讲这囝孙啊，拢无爱插伊，感觉心情孤单迄个郁卒安尼尔所以这个是讲咱有教导爱这个孝养父母。第二个奉事师长那么呢，这个奉养呢是奉师长伊叫过去祖师讲，咱的在家的师长教咱读册啦，教咱捌字啦，这個、老师啦教咱知影仁义道德啦那么出家的师父咱这个学佛的师父伊教咱佛法啦，教咱修行啦，拢对咱来讲拢是有恩啦，佛法的师长，甲世间法的师长，拢是对咱有帮助有恩的人，绝对袂当讲或者世间人讲或者这个老师对咱嘛是有恩啦，学生也会当出卖老师诶，嘛有啊。老师也会当出卖学生啊，嘛有啊。世间人啊，所以世间人古早诶人啊，讲或者老师无叫伊转去，在门口徛几工诶啊。较早有一个宋儒啊，宋朝儒家一个啊，老师讲无叫伊转去，讲在门口徛，徛到落雪，叫做城门立雪，徛到门口落雪，老师怎啊出来讲，你若搁伫遐徛？老师你也无叫我转去啊，去老师也更唔转去啊，所以嘛是真恭敬伊个老师啦，那么呢，这是讲古早的人嘛，那即马你家己爱晓转去，无带唔到去啊，无叫你去啊，你唔免去啊，那是当然，那是表示讲爱有这个恭敬这个师长，过来诛心不杀，修习善业，诛心呢不杀生咱来学诛悲心，唔好杀生学佛了，虽然咱无法度讲马上讲食素食，但是嘛袂当杀生啦唔好去杀啦家己亲身去杀那么咱来以佛法来讲，其实咱无杀，别人嘛是杀予咱食啦。那安尼讲起来嘛是无究竟所以学佛的人伊嘛是爱学这个慈悲心慈悲心不杀生那么众生无恐怖过来修习善业习善业就是讲呢，不贪不嗔不痴不这个杀生邪淫妄语两舌其语恶口等等心口意那么呢，爱修这个习善业爱做好事啦，唔好做歹事。简单讲，心口意心呢，莫杀生，偷盗邪淫
那么口呢，唔好即个恶口两舌机语啊，妄言啊，恶白讲话啊。那么意念唔好贪嗔痴，这叫做十善业啊。那么你家修持三规具足障盖，不犯威仪啊。修持三规就是讲，你若是要念佛，要往生极乐世界，爱来皈依啊，爱三皈依啊。啊，有个人讲啊，佛无要皈依。啊，安尼就唔对啊！啊，因为呢，有个人以为讲学佛就是我了解道理就好啊，那一定爱皈依啊。那么这个世尊讲爱修持三皈，一定爱三皈依啊！啊，三皈依，皈依佛、皈依法、皈依经啊。所以咱若要学佛，要往生极乐世界，一定爱有皈依啊！啊，所以讲修持三皈，那么皈依佛啦，无皈依才会天魔外道啊！啊。皈依这鬼神啊，啊皈依法啦，无皈依这邪知邪见啊，啊啊皈依经啊，啊无皈依这外道啊，啊邪术啊，啊咱皈依这个如法修行的啊这个经啊，所以爱修持三皈，啊以三皈做咱学习的对象啊。那么如果依照佛的讲法呢，修持三皈应当爱是本人来啦。啊，本人来修三皈。那如果有个人讲啊，都已经破病无法度啊，吼、哦，那么呢，代替伊皈依啊。但是回去爱甲伊讲，毋是讲你家己嘴个讲讲个，讲我代替阮老爸皈依。啊，恁老爸也毋知啊，你爱甲伊讲啊，我甲你皈依佛、皈依法，啊念互伊听，皈依经爱念互伊听，伊毋则知影讲我皈依。啊，无你家己去甲我皈依，我也毋知啊，伊也毋知啊啦，吼、哦。所以，若要代人皈依啊，若如果真正身体无法度啊，无方便啊，你若要代什么人皈依啊，你爱甲伊讲，互伊有听到，我甲你皈依佛，吼、哦，我甲你皈依法，啊、哦，甲你皈依经。那么，你叫做受持三皈啦，吼、哦。那么，具足障盖。就是讲修持三皈了后呢，爱学习种种的戒啊。咱若在家种，就是八关斋戒、吼、哦、五戒、吼、哦、乃至菩萨戒。八关斋戒是一天的，吼、哦。咱若学佛了后啊，咱来修这八关斋戒一天的。五戒一世人的，吼、哦。菩萨戒是生生世世，吼、哦。那么这叫做具足种戒，吼、哦。那么呢，咱会先休困一下啊，咱们再讲啊。继续看这个第一啊，哈、啊，第五行讲你家修持三规，具足障盖，不犯威仪啊。咱讲正业三福，第一叫做世福啊，世间福。那么第二叫做这个呢，叫做出世福啊，出世间的福。对，讲咱若要往生极乐世界，第一呢，在世间当中爱孝养父母。奉事师长，哈、啊，那么呢，诸心不杀，修习善业。第二，在出世间呢，咱若想要出世间，一定爱修持三规，哈、啊，就是爱三规依，然后具足种戒，哈、啊。那么皈依了后呢，爱学习种种的戒律，哈、啊，比如讲，
一天的八关斋戒，吼，或者是讲一世人的五戒，吼，或者是发菩提心生生世世的这个菩萨戒，吼，这是在家的具足众戒。那么出家啊，就是沙弥戒、BQ尼戒，吼，乃至菩萨戒，吼。那么学习这种戒，这帮助咱出世间的福报，吼。了不犯威仪，啊，袂当违反着这个威仪啦，啊，就是讲咱佛门内底一般所讲的这威仪啦，啊，这个规矩啦，啊，威仪就是讲，互人众生起嫌疑心啊。比如讲，咱安尼做无威仪，人会感觉讲啊，恁佛教徒拢安尼，啊，比如讲，假使若有一天，啊，咱佛教徒出门，啊，那么嘻嘻叫啊，变变叫，人会讲啊，恁佛教徒毋是共款吗？啊，无庄严嘛，无威仪啊，吼！所以呢，不犯威仪，就是讲啊，袂当违反着这个威仪啦，啊。那么出家有出家威仪啊，那就比如讲，这个佛门内底讲啊，威仪就是讲出家，比如讲出家人衫啊穿好势啊，啊无穿到外国去做啊，人讲啊，这法师来穿到安尼，吼、啊，是世尊在戒律内底讲啊，若要比袈裟啊，比较精致啊，穿衫啊穿好势啊。啊，那么这叫做不犯威仪哈。那么咱在家人嘛是同款啊，在家人就穿在家衫，唔好穿出家衫啊，对不？有啦，比如讲有男众啊，啊，就剃光头，啊，佮穿短裤啊，安尼啊，人皆是讲你师父呢，唔知道有人拄着讲啊，师父阿弥陀佛嘞，对不？吼、啊，那么呢，啊，这嘛是一种的威仪啊，啊，咱在家人穿在家衫。啊，你若出去街路，就穿咱正常的衫就好啊。你唔好穿街路穿海清去啊，人叫做当作你要吐破啊。啊，这嘛是威仪啊，啊不犯威仪啊，对不？咱唔好讲啊，我穿一件这个就去菜市啊，对不？去菜市啊，你就爱穿普通的衫啊，对不？不犯威仪啊，其足众戒啊，这是要有这个戒律啦。啊，第三呢？发菩提心，深信因果，啊，独向大圣，劝尽行者，这叫做出世间的上上福，啊，上上福，出世间最上的福报，啊，就是爱发菩提心。发菩提心呢，就是讲，咱唔是只有讲我要出离生死啦，我搁要成就佛道，啊，咱菩提就是觉悟智慧，叫做觉。人讲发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就是发这个无上正等正觉的心，就是要追求佛地一切地的心啊。咱唔好以做凡夫来感觉满足，我要做佛啊。发这个要成佛，要得到无上智慧的心，叫做菩提心啊。众生无边誓愿度，要度一切众生啊。要成就佛道的心，叫做发菩提心。啊，所以呢，若要往生极乐世界，爱发这个菩提心啊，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啊，发愿呢，我要度一切众生，以这个心啊，过来深信因果啊，信因果呢，世间是有因有因果啦哈、啊，那么因果有世间的因果啦，加出世间的因果啊。世间的因果呢，就像咱拄下讲的好用福报同款。咱今仔日来要好用福报，将来囡仔嘛要好用福报啦。咱即马呐不好福报，将来囡仔嘛不好福报啊。敢若咱古早人讲的一个故事啊，对无？有一个人无友好老爸老母啊、哦，那么老爸老母食老啊，当然难免啊，骹手较慢啊，食到规桌顶啊。啊，是讲呢，啊，无卫生啊，看起较无好看啦，所以有一个囝甲新妇咧，就不好啦，叫老爸老母啊，叫老母去灶骹食饭啊，因为哦，甲因共桌食饭，看了啊，袂爽快，所以叫老母去灶骹食饭，然后用一个破碗互伊食，吼、啊，然后一天诶，因即个囝甲新妇咧食饭，甲因囝咧食饭，啊，有一天无小心甲碗弄破啊。啊！啊！就因老母讲啊，我拢无单调。因囝讲唔好单调啦。因老母讲为啥唔好单调？啊！后摆等恁两个老的去灶骹食饭，我即块碗都互恁食，如何好呢？吼、哦！啊，就是恶啊，对无？即马恁若无友好老爸老母，吼、哦，
像咱拄仔讲个，你即摆老爸老母往生做事一直甲赶，后摆恁囝会甲你赶啊，赶比你较紧个吼，无一定吼，规气拢免啦，慢慢囥倒来厝个，拢囥个殡仪馆就好啊，毋免看到人吼，上清气啊。所以即个世间个因果啊，咱若有好老爸，啊，咱无即个呢，即个囝后摆就有好吼，咱若不好，后摆囝就知影讲对咱共款吼不好。对不？那么呢，这是世间的因果，啊，搁出世间的因果啊，咱来当乞丐啊、修定啊、修慧，咱来当了生死啦，甚至讲咱念佛嘞，当往生极乐世界啊，四谛啦、十二因缘啦、苦集灭道等等啊，这拢是因果啦，啊，那么咱念佛嘞，当往生极乐世界，这嘛是因果啊，深信因果啊，咱相信呢，世间呢。拢是缘起的哈、哦，咱佛在经典内底讲，此有故彼有，此无故彼无啦。啊、哦，咱若有无明，那么就有造业，有造业了，将来就会生死啊，有彼苦恼。咱若无这个无明，无造业，啊，将来就无生死啊，无有彼苦恼，对不？咱若有念佛，那么将来就去极乐世界；咱若无念佛，咱就无去极乐世界。啊、哦，所以呢，这是因果。咱来相信，哈、哦，过来读诵《大乘观尽行者》，哈、哦，那么爱来读这个《大乘经典》哦，哈，《大乘经典》呢，咱一般讲大乘，哈、哦，就是这个峰顶，啊，我们经讲大峰谷，哈、哦，大乘乘就是车乘啊，啊、哦，亲像这个《法华经》内底讲，哈、哦，大车载较侪人，小只车载较少人，哈、哦。像《法华经》内底讲，羊仔车、啊鹿仔车、啊甲牛大牛车，羊仔车家己坐都无够啊，对无吼？鹿仔车嘛是差不多。那么呢，这个大牛车会当坐真侪人，对无吼？那么当然过去的人就只有讲这啦，吼、啊。咱若讲即卖人讲说，啊，你若独木舟啊，就家己一个过船嘛，对无？啊，你若细只渔船啊，载无几个；啊，你若航空母舰哦，啥物嘛拢载去啊，吼、啊。内底过来是过来万人呢，啥物内底个飞机、大炮、坦克车拢伫内底嘛，啥物拢会当载。吼、哦，那么这乘就是车乘啦，哈、哦。那么大乘就是要度一切众生，该得成佛的，这叫做大乘。那么咱来读诵这个《大乘经典》啊、哦，比如讲咱念《佛说阿弥陀经》啊、哦，念《金刚经》《地藏经》，这拢是大乘经典啦。啊，爱去读诵啊，读经典呢，咱才会了解经典内底所讲的意思啊。啊，过来劝进行者啊，咱的苦劝啊、鼓励啊，啊，即所有的修行人，咱鼓励人来念佛，鼓励人来修行啊。那么如此三思，名为正业。那么这三种叫做正业啦，啊。意思讲呢，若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一定爱做这三项啊、哦。所以咱家己就爱去想看嘛。咱为第一项，为孝养父母，奉事师长，诸心不杀，修习善业，这个世间福，咱有修无？啊、哦，为爱为友好老爸老母开始啊、哦。那么做人呐，爱善啊。第二呢，出世间福啊，咱就爱来皈依。哦，啊来受八关斋戒、持五戒，然后不犯威仪，哦，无即个，互人感觉讲对咱佛教产生无好印象，哦。第三呢，爱发即个菩提心，哦，生生世世呢，要度一切众生，将来一定要成佛，哦，无求即个呢世间的福报，无求人天的果报，咱只有求要成佛，要度一切众生。啊，了深信因果，来研究大乘经典啊。因为呢，咱是要成佛，想要得到无上的智慧，一定爱有读经才有智慧嘛。咱讲文殊修嘛，那么无要读经，无要听经啊，无要修行，安尼虽然讲要得到大智慧嘛，无法度，所以一定爱有这读诵大乘经典，了劝进行者啊。如此三思，名为正业。啊，这三种叫做正业。啊，不过韦提斯呢，啊，讲历经灾祸，啊，是三种业，乃是过去、未来、现在，
三世诸佛正业正因，哈、啊，这三种的业呢，啊，三种的正业福报呢，是过去、未来、现在，啊，过去佛、未来佛、现在佛，三世诸佛呢正业的正因，拢是爱安尼修呢，修正业的，啊，佛呢修正业就爱修这三项。那么咱念佛的人。想要往生极乐世界，嘛是爱做这三项，嘛是爱做这三项。所以呢，嘛是爱为孝养父母开始啊，奉事师长啊，啊，所以这叫做正业三福啊。所以咱如果念阿弥陀佛的这是名号啊，啊，这是咱专修啊。那么另外，咱嘛爱修这个三福啊，三福你就是爱，比如讲爱持戒啦，修皈依啦。定定啊，哦，那么安尼会当帮助咱往生极乐世界，哦，所以这是讲世尊甲咱讲，一切凡夫啊，凡夫人呢想要往生，就要安尼修啦，啊，虽然咱无法度讲啊，我有禅定，或者是观想啊、观佛啊，咱无法度安尼，也是讲去理解到修定慧啊，来一心三观啊，安尼来观是心做佛，是心是佛啦。但是咱只要会当修这个三福，咱就会当往生，哦，所以这是释迦牟尼佛甲咱讲，哦，所以咱就要照安尼来学习，哈，哦。过来讲，哦，这是正业三福，哈，哦，三世诸佛拢修这個，哈，哦，所以三世诸佛嘛是有孝老爸老母啊，像咱看地藏经内底啊，哈，哦，世尊嘛是有孝老母啊，所以呢，世尊成佛了去到二天。啊，咱是要入涅槃进前，嘛去到二天，啊，甲这个老母的摩耶夫人啊，讲这地藏经啊，啊，那么你去到二天内底讲，啊，那么集合这地藏菩萨，那么讲这个啊，这个地藏经啊，啊，所以照过去祖师啊，讲为什么世尊啊，啊，在你命中要入涅槃进前啊，讲这地藏经呢？第一呢，世尊就是交代啊，一切众生爱有孝老爸老母。亲像我释迦牟尼佛，我嘛是来天顶甲阮老母讲经啊。啊，亲像地藏菩萨，伊嘛是拢有孝老母啊，吼，哦，行菩萨道啊，吼，哦，光目女、婆罗门女啊，啊，哦，所以呢，世尊就去遐讲地藏经。第二啊，就是讲哦，啊，感谢这龙天护法啦，啊，一世人皆护持佛法，所以呢，到这个。天顶啊，讲地藏经啊，第三啊，就是讲啊，各界众生啊，一切造罪造业的众生啊，在弥勒菩萨啊，还未降生以前啊，全部拢交代地藏菩萨来救度啊。所以呢，父嘛是有孝老爸老母的人啊。父呢，因老爸往生了，伊嘛是光观察，家己光啊啊，无讲我做伊无有孝老爸。啊，阿姨有孝老母呢，啊，去天顶说法啊，所以呢，这佛甲咱讲，咱每一个人众生呢，嘛是拢爱啊，为孝养父母开始。那么这是正业三福啊，过来讲佛告阿难，结韦提斯啊，佛陀啊，甲阿难甲韦提斯夫人讲，凡生西方有九品人啊，凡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有九品的人啊。九品的人呢，哦，有一般的人过去在这个九品的注解内底啊，为上品上升到下品下升。一般的人拢讲上品是虾米人，中品是虾米人，哦，爱虾米条件。那么咱来依照这个善导大师伊讲的意思来讲，这个世尊其实这个九品往生拢是讲凡夫啦，就是拄啊讲未来世一切凡夫修正业者。伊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伊就分即九品。即九品是讲凡夫的人、普通人，毋是讲菩萨啊。因为过去有真侪人啊，过去祖师你注解即上品上升乃至即个九品的时阵啊，伊会分讲叫做啊，即倒一品就是几地菩萨，比如讲上品的人啊，就是八地菩萨，啊是那么中上品中生是几地菩萨安尼。啊，那么呢，咱未输咱一般凡夫的人，无可能上品的共款啊。
那么呢，这个善导大师意思讲，这九品往生加这个净业三福，拢是对一般凡夫的人，啊，伊毋是修定善的人，伊是善善的人，啊，善乱心修善的人，伊拢会当往生，啊，所以咱下面讲这个九品往生时呢，啊，咱是依照这个善导大师的意思啦，讲其实九品往生就是讲咱凡夫的众生啦。啊，凡夫的众生，伊分作九品，啊，往生。讲上品上生者，啊，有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凡夫往生有九种的人，啊，一种叫上品上生。讲若有众生愿生彼国者，如果有人众生的啊，世尊就甲因讲啊，如果有众生啊，佛法的众生想要去。这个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愿生彼佛阿弥陀极乐国土者的人呢，啊，发三种心即便往生啊。如果伊会当发三种的心，伊就会当往生极乐世界啊。发呢，就是讲发啦、啊、发起啊，是讲发明啦、啊、哈、啊。发起明了这三种的心呢，伊就会当往生。何定为三？啊，多三种的心呢，伊会当往生呢。啊，一者自性心，啊，自性心；二者亲心；三者回向发愿心。啊，那么呢，自性心呢，自就是究竟啦，啊，性就是真实啦，啊，究竟真实的心，啊，就是像大圣起信论讲，直心啊，正念真如啦。就是讲发这个究竟真心、真实心啦、啊。就是讲咱啊众生，如果伊会当了解咱的真心啊，咱的真实心，那么发起这个真实心啦、啊，叫做自性心啊。那么咱啊以这个五祖啊最上行论来底讲哦，讲到这呢，爱守本真心呐、啊，妄念不生呐、啊，我所心灭，修本真心。妄念不生，我所心灭啊！就是讲咱众生啊，讲比如讲咱以五祖啊，这个啊，这个啊，黄梅啊，弘忍啊，黄梅五祖啊，伊讲这六祖大师的师父黄梅啊，这个五祖伊讲做咱修行的上重要，就是讲咧啊，修本真心啊，守心能至，会当成佛啦。修本真心就是讲，什么都真心啊！咱真心啦、啊，以《心经》来底讲，不生不灭啦、啊，不垢不净啊，不增不减啊。咱的心心啊，是清净的，是佛性的。那么真心来底啊，以《金刚经》来底讲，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真心是平等的，心佛众生三无差别的，这叫做真心嘛、啊。哦、所以咱若修咱的真心，妄念不生，我所心灭，就是讲我相、人相拢无啦。啊，咱若修真心的时阵，啊，以《金刚经》来底讲，人若甲咱伤害，啊，无互人害的我，啊，无互人侮辱的我，嘛无甲咱骂的人，迄个时阵叫做无我相、无人相，安尼叫做修本真心啦。啊，那以《金刚经》来底讲。应无所住啦，生清净心啦，啊、哦，什么叫应无所住啊？比如讲，咱来甲咱骂，啊，咱就无所住，啊，莫执着，莫生气，莫烦恼，啊，生清净心，就是讲啊，迄可能咱过去的业，啊，咱甲咱害，所以咱即马拄着这个，啊，所以我无怨恨伊，我嘛无生气，我嘛无甲人结怨仇，啊，我起清净心，啊。什么叫做清净心呢？咱来以《金刚经》来咧讲，啊，比如讲世尊做念六善人的时阵，互人站脚站手挂这个心巴的时阵，世尊呢，伊无怨恨心，而且伊阁生清净心。什么叫清净心呢？我成佛了后，这个人割力王，我一定第一个要甲伊度。我成佛，我那是今仔日成佛啦，啊，将来成佛啦。我第一个人要度的就是这个人，这个人这么无耻，挂我的心吧，啊，来了后呢，挂我的肉，挂我的手，啊，挂我的这个皮肤安尼，这个人呢，我成佛了，第一个就是要度伊，啊，
所以呢，这叫做应无所住生这个清净心啦、啊，就是这个所谓讲自性心啦、啊。咱来以金刚经来讲自性心，对，那以现实来讲，咱拄到这个境界，伊甲咱伤害啊，咱就想讲，或者这种是咱的业。我无解结怨仇，我嘛无要报仇，我嘛未怨恨，我嘛未生气，未懊恼。我成佛了，第一就要甲度啦。这个人安尼，我将来我成佛了，我要甲度啊，我要互伊成佛哈。所以这叫做自性心啦。那么那安尼讲的时阵呐，咱学佛的人啊，念佛的人啊，嘛是爱发这个心，学这个释迦牟尼佛过去做恁六仙人的时阵呐。人若甲咱安怎，咱第一个对无想讲我生气，我烦恼啊，我郁卒啊，也未讲我甲伊报仇啊，我后摆要互伊好看啊，绝对互伊无面子啊。结果呢，颠倒来想讲啊，我后摆要成佛，要甲伊度，我后摆要去往生极乐世界，我即摆无法度甲伊度，我要先来极乐世界啊，将来我成佛了，我会当甲伊度，我会当甲伊开始甲伊说法，因为伊甲我怕。伊甲阿骂啊！伊冒这个阴面，咱将来阁拄着，我会当家度，会当互伊成佛，吼、哦！啊，这叫做发自性心啦，吼、哦！所以呢，就是咱五祖讲叫做修本真心，真心是心佛众生三无差别，一切众生拢是甲咱共一体的啦，吼、哦！拢是咱过去的老爸老母啦，吼、哦！咱无迄个怨恨啦，啊，无迄个讨厌，啊嘛无迄个生气。啊！而且咱那个发这个清净心，应无所住来生这个清净心啊。所以讲修本真心嘛，妄念不生，妄念就是贪嗔痴啦啊。所以呢，发自性心就是讲哦，咱念佛的人若要上品往生，一定要发自性心。什么是自性心？对我即马念佛啦，我要去极乐世界。那么我要做一个念佛的人，我是佛的弟子，阿弥陀佛的弟子。所以从此以后，我发真心啊，众生安怎甲咱伤害啊？我拄着种种的烦恼，我绝对拢无生气，无悲伤，无懊恼，无怨恨，袂当去贪嗔痴啊，袂当贪心、嗔恨心、有痴。然后呢，修住我这个真心，然后呢，爱发这个愿力啊。像这个林六仙人安尼，哦，伊拄着伤害，伊敢若想讲我将来生活要改多安尼尔，哦，那么咱学佛的人嘛是同款呐。咱若要上品往生，第一爱发这个自性心嘛，应无所住生清净心，修本真心，妄念不生，五所心灭，五所就是无五相、无人相、无众生相，哦，无人甲我害。是我家己业障，啊，无人甲我障碍，是我无修，哈、啊。那么呢，如果今仔日真艰苦，啊，佮予我艰安怎艰苦的人，我将来嘛是要度伊生活。无讲啊，这人我生生世世从此法官无要甲伊见面，哈、啊，就是迄个陈东老母安尼啦，哈、啊。陈东老母讲我生生世世，我无爱甲和尚见面，哈、啊。这陈东老母过去啊，就是释迦牟尼佛做伊的老师，做伊的和尚。那么呢，这个呢罗诃罗做伊的阿舍利啊，啊，所以伊感觉和尚对我无好，哦，和尚安怎安怎，我后摆我生生世世我无爱看到这个和尚啊。过去的这个依照戒律内底讲，剃度有两个师傅，一个叫和尚，一个叫阿舍利啦。啊，阿舍利就是甲伊开示啊，甲伊说法的啦。哦，有两个师傅啦，依照戒律来对，和尚是剃度师傅，哈、哦，阿舍利呢是甲咱说法的，哈、哦，甲咱教戒的师傅啦，哈、哦，依照过去的这祖师讲，比如讲阿舍利会甲你讲，你要恭敬和尚啊，你要听和尚话啊，哈、哦，啊和尚会甲你讲，你要听阿舍利的话啊。啊，因为安尼唔知有法度教，袂使讲你要听我和尚的话啊，啊，家己讲家己袂使啊，所以阿舍利爱家己讲，你要尊重和尚，和尚家己讲，你要恭敬阿舍利，哈、哦，啊，那如果一个师父讲我做，我是师父，我上大，你拢爱听我的，啊，安尼，这个呢，这个弟子有当时嘛袂服啊，哦，所以这个有过去有这个两个师父啦，啊、哦。啊，这陈东老母就是感觉和尚无好，阿舍利较好啊，所以我发愿，我上清清世世无爱甲和尚见面，
所以佛现在伊个面头前嘛歹看，佛咧现在天顶伊嘛伊着看涂骹，佛看现在涂骹伊着看天顶安尼，所以着歹记吼。所以咱若是念佛的人爱发自性心，如果咱若真正要往生，叫世界要上品往生的人吼，所有的境界来甲咱头前拢是无啦，凡所以上皆是希望吼，安尼叫做自性心嘛吼。如来者呢，就是诸法如意啊，诸法不生不灭啊，六根诸相非相啊，即见如来。那么发这种的心，对咱念佛以外，咱那个即自性心的真心嘛，这叫做自性心啦，所以行就是真实的心嘛，真实的心就是咱的真心是清净的，菩提自性啊，本质清净。本来就清净啊，所以过去做事讲，不要染污就好了啦，莫去甲污染。咱本来心就清净啊，莫多想东想西，连咪贪心，连咪嗔恨心，连咪懊恼，连咪计较，连咪要这个计较冤仇啦，种种的这拢是叫做污染啊，污染的咱的心啦，所以莫污染咱的心啊，所以自性心嘛就刚才这个黄檗禅师讲。即心是佛啦，无心是道。咱心就是佛啦，要怎做佛，就无心就做佛啦。咱看迄个相拢无相，看迄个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照见五蕴皆空，无心就叫做真心啦。所以即心心就是讲咱念佛的人啊，除了讲我伫念佛了后，袂使执着。未使执着讲哦，我做偌济，我念偌济，我助念偌济，我发心偌济，迄拢毋叫做自性心，迄拢毋是真心，真心无济啦，真心无所住，无所住就讲未当执着啊，即个名啦，即个利啦，即个权啦，即个势，在家出家拢共款啦，出家人啊，执着名，执着利，执着权，执着势。嘛无对唔对啊？在家人嘛是同款啊。在家人唔好讲哦，我表现我较有修啊，我要带头，我要做大啊。安尼迄嘛是拢唔对啊。迄个拢已经偏去啊。我要做会长，做理事长啊，迄嘛是拢已经爱随缘啦。在家人嘛袂使争这个物件啊。所以呢，嘛有这个相就唔对啊。所以第一爱自信心。你吃清心，清心就是讲啊，我乐意修集一切功德啦。所有佛所修的功德，我拢要修。佛呢，安尼布施、持戒、忍辱，安尼精进。我所有的功德，亲像佛安尼修，我拢修，发愿啦，什么拢做，无伊就讲啊，经讲什么做，什么无做啦。所有一切功德拢要修。所有一切福德呢，福德无量誓愿集啊，那么呢，咱拢爱累积，爱有这个心嘛，爱有这个心，袂使讲我做啊，我无要做，我袂要帮助众生，所以清心就讲欢喜来累积一切功德，就是咱经典内底讲，咱布施头目啦。头目手足嘛吼，头目手足吼、那么亲像这个保安人员并来咧讲，一切啊菩萨过去以来啊，布施这个头目啊、脚手对不？那么呢，咱虽然无法度布施安尼吼，咱无法度布施，咱无法度布施手，人讲啊，无你甲倒摕安尼会使嘛，算布施手啦吼。虽然免赞好伊啦，你甲倒搬后，我布施脚啦，我甲你行替你。讲话布施嘴吼，我布施目睭啊，人讲你甲我看一下，我甲你。